今天终于可以正式启程了，可以出发了，让大家久等了。昨天把三轮车修理厂在那边去，把所有没有装完的东西都已经完善好了，反正所有细节方面的东西都是按照自己想要的，叫师傅把它加工好做好啊，也是辛苦师傅们了这段时间啊，感谢他们的这个帮忙。我今天的话就是决定自己把这个三轮车自己骑回玉门那边去了，看了一下地图，全程2500-600公里，很远啊。因为我上次说过是要发物流还是怎么的，那最终决定衡量一下，还是自己骑回去更有性价比。因为你发回去的话，他们说这种带电池的车也是很花时间的，慢慢的游回去的。因为你现在有这个防下来太阳能板什么的，还要去打那个框架保护起来，很花时间的。所以说经过衡量，还是自己骑回去比较好一点。这样的话也能跟大家更新一下路上的视频啊，可能做不到日更，因为我现在行李还没拿到啊，要先赶回去先。但是偶尔也跟大家更新一下路上的视频啊，也终于是可以出发了，这边也耽误了这么长的时间。找了个地方住，洗漱了一下，现在收拾行李出发了。朋友们，下雨了，前面特别的闷热，现在下雨之后特别凉快。看看外面，要把这个窗给关上先，这玻璃就让那雨水给挡住了。把这个给打开。你们看，山东这边也种烟叶，这是烟叶来的。之前经过湖南的时候，经常看到这种烟叶。第一次见的时候，我还以为是菜来的。走了100公里，找个地方停下来休息一下。这个雨又停了，这边。下过雨之后好凉快啊，这风吹的。刚刚说雨停了，结果一停车上来啊，这个雨又开始下了。你看，哎，巧了，刚好找到这个地方，在这里休息一下。这一束花是厂里送的啊，还是那种新鲜的那种花，闻着很香啊。开始我以为是假花来的，这天气放几天也就凋谢了可能。这新鲜的时候看着也是很漂亮。把窗打开。哇，好凉快啊，外面。这边的窗也打开了。前面走30公里的时候就开始下雨了，本来早就想找地方停下来休息了，结果这一路都是那个小村庄，不方便停车，一路往前走又走了大概70公里，总共这是100公里了，终于找到这个地方停下来了。这个床我要去明哥那里把它改低了5公分了，那前面确实是有点高了，因为我想着毕竟是在里面长期生活的，不是1天2天的事，还是要把它改合适了，这以后就方便点。现在在这里面就很舒服了，而且是垫着垫子的情况下，把垫子拿走会更低，这感觉就好很多。睡一觉。
下雨天睡觉就是舒服啊，刚睡了一觉，精神多了。下个雨外面好凉快。刚才找半天没找到被子，吓我一跳。上次我买了一张小黄被，原来他们帮我装那东西的时候，把那个被子放到这个柜子这里来了。你看，这晚上有点凉了，还是搞这个被子，盖一盖，很薄的一张小黄被，看着是不是有点可爱？这个。现在外面好像雨停了，还是要睡一觉。下午骑车的时候在路上特别的困，犯困就危险了。看看晚上要不要继续再赶点路啊？晚上的话我就没那么容易犯困。等下下来看一看。哇，空气真好。给大家说一下这段时间给车上面加装了哪些东西啊？首先第一个就是这个快慢充的取电器。这些可以不常用，我之前说，但是必须要备有关键时刻能用得上。也是一位网友啊，他比较懂这个东西啊，他帮我把那线路全部接好了，就收了我这个成本价，那线路的是很粗的，也比较实用耐用的。还有就是这里面啊，装了这个逆变器，5000瓦的，就是逆变成2200瓦的220瓦的这个电，给我生活用电啊。这个大的逆变器，这是那个大炮跟那个取电器一起发过来装上的3个大炮，这些线路全部都搞好了。前面装了个大灯，晚上的话骑车就会亮很多。还有这边是一个大的工具箱啊，到时候可以装一些修车的工具。里面也装了一些刹车淋水的。我们把那个泵买过来叫师傅装上啊，师傅也是很认真的，把这些细节东西全部做得好好的。还有一个60升的水箱，可以装不少水了，没必要装那么大。这边是一个备胎，之前前面的轮子是小1号的，现在把那轮子全部装成一致的了，这样的话这个车看起来就比较平整一点。之前是前面低啊，后面高。这样的话就不用担心这个轮胎的问题了，一个备胎就搞定了，不然你还得备2个备胎，2个不同型号的备胎。还有这个坐垫底下装了一个暴力风扇，那个控制器跟那个逆变器上面各装一个，总共3个，有一个开关一开，3个同时启动啊。这些充电的时候这些会比较热的嘛，把这些热风抽到外面去，风力很强的啊。很猛，这边停的全是这些重卡，这里有个卡友餐厅，来这里搞个饭吃，肚子饿了。这是谁？高点了吧？哦，我看看什么菜啊？哦，自省快餐了。这什么糊？帮我打一个，打个饭。多少钱一份？你有卡吗？啊？我没有卡，我是路过这里吃饭。你卡16。16？对。主食呢？主食是吃馒头是吧？对，馒头。16块搞了一份这个，他们的是有卡的，我没有卡。2个馒头，1碗这个玉米糊，要炒的这些菜啊，每个都打了一点照吧。这什么肉我也不知道，吃吧。朋友们，我现在打算往前走一段了。因为晚上的话也比较凉快，现在有这个大灯，路上照的也比较清楚的，也不用担心。到晚一点再找个地方露营啊，现在时间也还早。我这个大灯一开的话，后面那个红灯也跟着亮的啊。网上也买了那个警示灯了，2个，
到时候贴在上面一点，两边一边贴一个。这晚上骑车真的是会骑上瘾的。我本来打算晚上随便骑个几十公里，就找个地方露营休息了。结果这晚上很精神啊，而且晚上很凉爽啊，骑车很舒服，所以我一口气就直接骑到了山东的济南这边来了。山东的济南这是山东的省会啊，一口气骑了120公里，刚好骑到这边没电了，找了个慢充在这里充电啊。白天走100公里，晚上走120，今天总共走了220公里左右。也就是说，我现在这个电池的话，充满电，加上这防山海这个太阳板的重量，还有这个200多公里的这个续航啊，也是可以的了。哎，想不到走了这么远，今天这个行程要加快了。现在已经时间不早了，我要休息了，睡一觉。明天起来看看这个济南这边有什么吃的。休息了。